让你直接变成废物的自媒体神器。第一个有改，无论你懂不懂设计，输入文字它就可以帮你自动设计出精美的原创 logo， 并且还支持免费下载，用它来给别人设计 logo， 不就直接打开了副业的大门吗？第二个 AutoPod， 仅需提供素材，30秒就能剪完50多分钟的视频，学剪辑的都快要失业了。第三个 Futurepedia， 它汇集了超过5000个当下热门的 AI 工具，像我们熟知的 ChatGPT、Midjourney、Runway 等，在这里都能一键点击直接使用。第四个森屏音效站，站内有将近1800种各异的音频素材，多达30种音效分类，而且作者自己都明确表示素材免费，还支持商用。时间有限，我就不再啰嗦，找不到工具的小伙伴留言工具箱，免费分享给大家。